拆下来以后，然后装到我们新的电机上。它这里有字，有个160和这个箭头，这一面朝上面，把这个线从孔中间穿过来，对齐下面这6个孔，随便对，怎么对都可以，对齐下面6个孔。然后这个有箭头的、有字的，朝上面，把螺丝重新锁回去。锁对角，第一颗锁这边，第二颗锁对面，这样交叉的锁。让全部螺丝上好以后，再重新加个力，全部再重新扭一遍。这螺丝一定要锁紧。装好以后，我们把轮胎竖起来，这个线朝前面，这个刹车片在左手边，线朝前面，这个垫片放进去，有这个耳朵的朝下面，这样装进去。这一面也是一样的，这样子装，朝下装进去，竖起来。这个电机口对准它的车架这个斜口，这样卡上去。这刹车片要卡到这个碟刹器里面，卡到这中间，然后把车架放下来，压住。再拿我们的垫片倒钩，向上勾住这口，将螺母扭回去。这边也一样，向上勾。有特底，再拿我们的枪加力给它打紧，打这边，再回来再打一下这边。装完以后，我们把这个线从这里这个洞里面重新穿回去，先穿这几个小线，一根根，先穿这个大头，把它塞下去，大头。好，再塞这几个小线，一根一根塞，好，把它拉紧，好，把线拉紧以后，这里有个线卡，把这三根线绑一起，绑到这线卡这里。3根线，这里1、2、3根线，然后这里这3根线这里再扎到一起，这里没有线卡，直接绑。再将车竖起来，衬脚打起来。这里还有一个扎带，这里一根，然后这里还有一根，1、2、3根扎带，这穿过去的
从这个胶塞这里再给它穿过去，还是先穿这个大的头，再穿这个几个小线，一根根穿过去。把这胶塞过来，塞到这个洞里面，卡住。好，装到位以后，把这个接头给它插回去。这3根线，这边也3根线，颜色对颜色的插，黄色对黄色，插回去。这个黑色的头，这里有个，这里中间有个卡扣，这一面没有，中间有个卡扣，然后这一边这里中间有个钩子，平着推进去，平着推，响的一声就好了。然后我们开机试一下，钥匙插进去通电，通电以后转油门。确认没有问题了，我们再关机，接过去打胶，开掉，打胶，快速。打的3根打了，有胶枪就打，没有胶枪不打，把这个3个接头给它重新打上胶，还有这个黑色的接头全部打上胶。全部打完胶，然后等它风干，自然风干。有双面胶就重新贴一个双面胶，把双面胶撕掉。撕掉，然后把它这一头有2个螺丝的朝上面，给它重新给它贴回去，塞到底，贴回去，将这些线全部塞回去，塞到底。再拿我们这一块泡棉，长方形的顶到这里，先塞后面，再塞前面，顶住电池。顶住电池，再将我们的板放上去。这个有凹口的朝上面，这一面是平的，朝下面。这个有凹口的朝上面，对准我们的车架孔，将螺丝全部打回去。这样交叉的打，上下上下，这样上下上下的打，再一下一上，一下一上，一下一上，一下一上的，将我们的扎带给它剪掉。将我们这个线重新给它塞回去，塞回去，向上提一点点。再把这个螺丝收紧，向上提，将螺丝收紧。我们捏这里刹车，这里太松了，这里没缝隙，就把这个松掉，继续往上提，往上提。一只手拉住线，一只手把这个往上提一点点，再锁紧这个螺丝。好，这里我们这里还是松了，这里没有缝隙，就接着松，接着往上提。
这里要有1根手指的缝隙。我们扭电机，贴着刹车，扭油门，贴刹车，啊，捏刹车，啊，它能刹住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再拿我们这个皮，找一块布，把这上面这个擦一下，再拿我们的皮，将前面撕掉，将后面撕掉，后面撕掉。这个边上对齐这个圆口，这表上对上。好，把前面抬起来，拉上去，往前拉，把前面撕掉。这样往上一推，往上一拉，推到这里拱起来，往上推上去，啊，这样就搞好了。